欢迎收看《健康2.0》，我是蒋国俊，我是伟如。最近台湾的疫情一直在升温啊，其实大家都很想配合政府的政策，但是这样很讨厌哦。有时候你不小心，比如说你现在是密切接触者，对，或是你是在家里快筛阳，你常常会求助我们，不知道怎么办对啊。所以现在有一个叫做《健康2.0》防疫小帮手的 App 哦。当你有疑惑的时候，比如说你现在想去买快筛，又不知道去哪里买，App 里面会告诉你离你最近的药局哪里有在卖快筛哦。又比如说你现在快筛阳，下一步该怎么做哦？App 里面也会告诉你哦，所以赶快去下载。是的，你会发现最近确诊人数变高，身边真的有好多朋友他们都确诊，有些人是没有症状，但我有一个朋友他很特别，他就说他的喉咙痛到没有，像是鸡脖子被一只炭火烤，然后一直持续烧的感觉。他说这种状况他真的受不了。对啊，这种状况会越来越多了，因为现在政府实施轻重症分流嘛，所以很多轻症的可能要在家里自己照顾自己啦。大家都知道这一次的 Omicron 最严重的可能就是咳嗽跟喉咙痛啊。对，你知道在家里咳嗽、喉咙痛要怎么办呢？今天就来告诉你啊。好，除了喉咙痛跟咳嗽之外，其次呢还是有一些歌手艺人呢，他们有一些症状是说呼吸困难，像是歌手林育群，他说他呼吸困难到用氧气瓶来舒缓了。是，因为其实你会发现最近这一波呢，演艺圈也算是重灾区了，所以大家都陆续传出2条线确诊。那确诊之后，你会发现呢，每个人症状没有很像哦。有些人好像说就像感冒一样没事，可是像林育群，他说他一开始也觉得，当他快筛阳之后，反正他自己就骑着车，然后就去做 PCR 确诊，然后有拿到5天的药，那药但是不是抗病毒药啦，他们这种年轻人拿的都是那种感冒症状药。那拿回来他说第一天只是觉得说感觉像是感冒一样，就喉咙干干的不舒服。可是到了稍晚，他就发现症状就开始出现了，像这种喉咙开始痛了，开始发烧了，开始鼻塞。然后他想说，是不是因为我太累没有休息，看电脑太久？后来发现连头都晕起来，就很紧张了。这时候因为他开始觉得自己有一种呼不过气、有点喘的感觉，幸好还有自备那个氧气瓶，哇塞，就决定自己会吸一下氧气，确保然后咳出来痰，他说有时候像果冻一样那种黄黄一块一块的，所以但是就是等于整个情况之下，有时候没有他本来想的说只是轻症，没有那么想象中那么简单，所以他会喘，然后还用到氧气哦，就是要用氧气。然后另外这是一家子，那个艾利克斯他们一家嘛，他们一家是上个4月26号确诊的，然后他就后来就讲他们家的状况，他说他们家状况其实大部分也是比较像发烧、喉咙痛这个情况，但比较特别的是什么？比较特别的是李永贤，这或许也是可以提供给民众注意，因为李永贤有气喘的体质，本来就有气喘，对他本来就有气喘，所以他在这种其他的家人呢，就是发烧、喉咙痛啊、咳嗽啊、酸痛，比较像单纯的感冒。对，可是他就因为这次染疫就引发气喘。哇，那气喘反正过了之后，他觉得说，他平常有运动习惯嘛，所以可能到了觉得症状好了，过几天还在居隔期间，他就想说还是要运动一下，他就运动，结果没想到一运动又喘气喘发作。对，所以大家真的要注意，第一个就是有一些本来就潜在气喘，说不定在这段期间会诱发；第二个就是真的不要以为没事，其实休息一段时间再运动，不用那么早开始运动，等体力恢复好一点，慢慢来。那另外一个看起来感觉最严重就是这个姚坤君，姚坤君说他的症状是最多人形容是类似这种症状，因为他形容那个喉咙痛的症状就跟你朋友一样，就是很严重，只是他用另外一种形容词。很多人都说这一波的喉咙痛非常痛，他说痛得像有刀在割一样那种痛，然后呢痛到什么情况？因为又痛嘛，喉咙就肿起来，所以他说有时候睡觉的时候觉得自己溺水，喘不过气来，你知道吗？常常是醒来要多喘几口气才能再睡，因为你发现嘛，你的喉咙很肿很痛，喝水也不舒服，你的鼻子又不舒服，所以他这时候整个睡眠期中都一直觉得自己呼吸困难，随时可能会溺水，所以这个症状可能也是需要医生讲说到底怎么处理。因为像我自己平常就算没有染疫，也常常因为喉咙痛跟鼻塞一起来，一般的感冒就会了。对，在睡觉期间真的会觉得自己快要窒息。不过这一波是 Omicron 是主流啦，我们就来问一下那个柚子医师陈慕容啦，是这一波的那个 Omicron 到底会有哪些症状啊？因为看起来他们3个症状好像都不大一样。对，其实我们大家应该先把它基本定义概念起来，然后我们从以前说这个新冠病毒、新冠肺炎，其实它的主要症状都是在呼吸道。那我们的呼吸道就是鼻子啊，吸气一直到喉头，一直到肺部，所以有人严重到肺炎，有人只是像感冒一样。那之前我们的阿法啦、Delta 还会告诉你说，你吃豆浆没有感觉，闻花香没有味道，吃泡面没味道，味觉、嗅觉消失，可能是这个疾病。但是 Omicron 味觉、嗅觉消失的比例真的少多了。那我们可以看看我们这个制作的表格这个 Omicron 它的
轻症、中症、重症。其实轻症就是我们一般常常讲的，好像感冒的症状，这列起来都像啊，喉咙痛啊、喉咙痒啊、打喷嚏、流鼻水、鼻塞啊，甚至于发烧。那严重一点点的，我们就到中症部分哦。这看起来就不是那么轻松，不像以往的感冒了。对，你呼吸本来正常几下，就你呼吸就变得比较急促啊！各位不要觉得呼吸急促是小事哦，你自己回到家在镜头前面吸快一点。你会很难受，好不好？很难受。对啊。然后呢，呼吸急促了之后，你真的如果检测一下你的血氧浓度，血氧浓度是下降的。是。那甚至于说你头好痛啦、不舒服啦，然后身体里面就是觉得水分不足，然后口干舌燥、尿尿减少。那这个情况下，基本上都已经要在医院度过了啦。那再往更严重一点的重症，对，就真的呼吸困难、呼吸急促啦。嘴唇发紫发黑，甚至于皮肤冰冷、胸痛、昏迷，这些都是严重的。那刚刚讲说本来就有呼吸道疾病的人，真的要多小心啊。是。我最近遇到一个30几岁的妈妈，她打电话来要求要视讯门诊。那其实她是为了诊所好啦，因为她怕她自己是这个病影响到诊所。但是仔细一问她儿子也是已经确诊了。她老公昨天才确诊，然后这2个都试了之后呢，她自己其实很认真的快筛了1天、2天、3天都阴性，她都阴性，对，可是她还是小小心心在家里面隔离，然后那她本来就有气喘，她跟我抱怨说她喉咙超级痛，然后呢她咳嗽一整个晚上咳到没完没了，连跟我讲话的时候听起来就很像哎。完全都停不下来，因为他本来就有气喘了，我甚至于在镜头前面就看他讲话有一点上气不接下气。我跟妈妈说，妈妈，你的症状真的比较像，然后赶快吸一点支气管扩张剂，然后赶快用一点点抗发炎的药物，然后我也劝他说，你要不要就真的直接去做个 PCR？那其实我觉得现在大家真的担心这个病，其实很委屈啊。他在家里面不放心，真的要去做 PCR， 他又担心自己不是被人家传染到，是，而且他每天看新闻那个排队排好远，对，他就觉得说在那边排队排好久，他还是说在家里面观察，幸好我隔天在联络他的时候，支气管扩张剂加上抗发炎药物，他的呼吸就好很多。对，实际上也搞不清楚他到底是不是啦是，所以我们自己还是要有一些自救的方法。不过这一波的欧米狂跟大家讲一下啦，还是主要在上呼吸道啦。肺炎的地方就是比较小，阿尔法、贝塔、德尔塔就比较常见，所以你看到这个基本上都是上呼吸道的症状最多了啦不过你进到中症、重症，就符合现在住院的要求了，所以自己要看一下，在家里照顾人会越来越多。如果真的有这个，就赶快要到医院了啦。是，我觉得这里面最吓人就是呼吸急促，然后特别是你家里如果有宝宝有气喘的问题，或者是你本身就有气喘问题，当我们真的喘的时候，发作，有一个自救的方法，刘医师。对，一般大部分对我们来讲我们其实如果看到这个感染的民众，可能他已经开始出现有点喘了。当然小朋友他可能不会主动表达，所以我们就要特别的关心他的状况。假如你发现他的鼻翼就两侧的这个鼻翼扑动的很厉害，或者是说你发现他的这个我们肋骨之间的这个肌肉都已经有凹陷的情况，用力在呼吸，对，用力在呼吸喘的速度。你在旁边帮他观察，就觉得他跟平常的那个样子不一样的时候，或异常的哭闹，有时候你可能就要小心，他其实已经有呼吸急促了那这时候你甚至如果血氧机就应该要帮他量一下了。那在大人的部分来讲，当然我们自己就会自觉开始有没有呼吸急促的症状所以如果你自己觉得呼吸急促，一般我们会叫民众说，如果假如说你尝试已经吃了一些止痛药让上呼吸道肿胀的情况改善的情况之下，就比较好转，那当然就没关系。如果还是没有，有时候我们会请病人可以稍微做一个姿势那我示范一下啦那一般我们会叫他这个病人说，你可以稍微左侧躺那因为我们在左侧躺的时候过程，我们的脸会面对这一边，然后你可以包个枕头，那甚至两膝之间也可以夹一个枕头，对，那有点屈膝抱胸的这种的姿势，可是不用抱到太紧那你在这种情况之下，你的能让胸廓的部分能够是最舒服的方式，放松。然后因为我们左边的这边主动脉在这边，所以比较不怕会有被压扁的过程，所以基本上来讲，这是一个很标准的一个复苏姿势。对，这个像我们有时候病人如果在急救完之后，我们也会请他稍微躺这个姿势。所以一定要左侧就对了。对，左侧躺的话，血压会稍微比较高一点点。对，然后在这个姿势的时候比较弯，这边压力比较小一点，你会觉得你的呼吸好像有点稍微好一点点。但是枕头的高度你要自己去瞧一下。你要自己去瞧一个你觉得好像呼吸起来会比较顺的姿势了不过现在这一波真的很怕大家会有缺氧的状况陈医师，你说连看血的颜色也可以看出来你现在到底有没有缺氧，是不是？
哦，对了，的确，我们这看这个新闻报道说，哎，谁谁谁啦，忽然间呼吸不顺畅啦，然后跑去抽血，发现说，怎么血看起来是黑色的？实际上我们以前在医院抽血抽出来，我们自己看一看，大概就可以感觉到这个人的身体状况健不健康啊。实际上，我们身体里面动脉里面的血液是含氧气的血，通常都比较鲜红色啦。我刚刚在现场请他们调色这个颜色是尽量调到接近的还不够像，对，还不够像，有点淡，有点淡，尽量了。如果可以的话，刚刚应该就抽一下江医师的血，这个有点贫血了，对，管贫血的啦，血色素不足啊。从这个动脉抽出来的血，通常都比较鲜红色，含氧量高，含氧量高。如果说是从静脉抽出来的血，通常都比较暗红色，因为氧气被耗掉了。对，氧气被耗掉了，所以其实如果我们平常，例如说，你真的说要去抽血做检查，抽的血应该是静脉的血，应该是暗红色。那以前我们在当实习医师的时候，常常都说你要抽动脉血。抽出来，甚至看颜色还可以稍微判断一下，说你是不是针进错血管，没错，抽错血了所以含氧气比较多的是比较亮红色，然后呢，氧气含量比较低的是比较暗红色的。对，所以那个新闻报道说，他抽血应该是抽静脉血，结果你的血竟然看起来有黑色，就代表你的血氧浓度可能下降了。OK， 但是这个我也必须要讲因为基本上你在家里面不可能放个血来看看血的颜色，没错。所以这个看血的颜色，大概就只能在医院里面抽血稍微做一点点判断。那如果真的是想要知道血氧浓度，其实这个市面上还是有些人在使用一些简易的血氧机啊，像家里面那个老伯伯卧床，然后手指上有个东西夹在上面。如果血氧浓度在97、98、99，我还可以接受，基本上都可以啊。那如果你真的掉到95、94以下，那通常就是血氧不好，微微的欠血了。然后多讲一个就是奇怪呢，你抽血起来怎么血液很浓稠啦，然后好像很快就分离了，然后钉管看起来油这样子通常我们都会说，这个血看起来好像就是胆固醇然后三酸甘油酯太高了，所以这个是可以稍微做参考，但是在家里面，请各位不要自己不要为了这个东西去放血了，好不好？你就稍微看一下指甲就好。如果你指甲是算是鲜红的，基本上你的血红素是 OK 的，含氧量是还 OK 的。如果很黑很暗的话，通常那个含氧量就有点小问题了。是，所以平常一定要注意一下自己的身体，特别是疫情这段时间，很多人都会有喘的问题。其实中医有茶饮可以来舒缓啊。对，像我们这次呢，很多病人都是，尤其是轻症的，很多都是那个视讯看诊，然后有的病人真的是轻症，那大概呢就是有吃一些清肺饮，那有的是根本西医3天的那个就是症状疗法之后就开始大概10个病人里面有8个都是会说我喉咙好痛，是，然后我讲不出话，然后不然就说一直咳，那其中有一个病人，我记得我看了大概有20个，其中有一个。一看整个脸就是红的，然后舌头伸出来也是红的，然后你知道他吃了3天的那个退烧的药，还是一直往上啊，没有退烧，退烧，然后40度以上这样，然后呢，后来呢，那个西医可能有给他打针还是怎么样，又好一点，但是我跟他边讲边喘，我说你这个要小心你是不是有气喘？他说对，我有气喘。所以你看气喘的病人碰到这种我们的新冠这个病毒加剧，就会发作。所以我们这个部分就会用到一些什么中药的一个定喘汤。那定喘汤里面有一个主要一个成分就是这个白果子，就是银杏。它可以止咳啊、定喘呐，然后收敛小便呐这个。所以有时候会用到养生呐，比如说小朋友尿床啦，老人家有时候这个尿多了会用到。那它其实对我们肺的这个定喘的很不错。然后再来就是杏仁，然后这个杏仁也是止咳化痰呐，然后要润肺。那还有因为这种病人大概有时候都，我那天看到的是一个42岁女生，那有的是年纪比较大的，那这个时候核桃啦、枸杞子啦，这类的病人，因为我们前面不是都吃了那个退烧的嘛，对，所以他们这个退烧的基本上都是比较大苦寒的，所以他都会拉肚子，所以我们要给他用点陈皮啦，然后加一点这个百合了，就弄起来的话呢，给他配合吃一下。那因为我们是会加上那个赖，所以后面就可以追那个，就是他保持联系，有什么状况他会在。那有时候有重症，其中有个病人就我好像呼吸不过来，我说放轻松，因为我发现他的体温是正常的时候是没事，可是体温开始往上37度，我就你量一下体温，他说我现在37度，我说你的体温每上去
多少度，它其实就会刺激你的心跳跳很快。你不要紧张，深呼吸。所以这个时候，有时候我们在线上，我们也是会教他这个部分，因为他会看过以后，他还是会有联系嘛。所以这个茶也是在家里不舒服的时候可以喝啦，会有点喘的时候可以喝啦。对。因为最近越来越多人可能会确诊之后会在家里面，所以这个茶饮介绍给大家了。其实这个是 Omicron， 最怕还是它感染到你的肺，然后变成肺炎，就可能变成往中重症转了哦。所以广告之后回来就教你做一道料理来顾你的肺哦。有些人啊，对痛感不是那么的敏感。如果你活动的时候，这个关节咔咔声伴随着疼痛，这个一定是有问题的。那我们市面上的钙片百百种，到底要怎么挑选呢？柠檬酸钙啊、碳酸钙啊、磷酸钙，它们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各有什么优缺点呢？赶快加入健康2.0 YouTube 频道会员，超值活力班、尊荣养生班都能线上观看专属课程，还有好礼等着你哦。